哎，是不是家里不管出现任何问题，你都是不说话呢？我也想说，但有时候一合计，就没说出来。你觉得都是小事儿是吧？你能理解他为什么气成这样吗？我这个大老爷们儿，天天上班，粗拉拉的，也没合计多事儿啊。到现在也不明白他怎么了是吧？这妈说两句，就当说我一样嘛，这都能理解。他妈假如生气说我两句，我也不吱声。就这样，我问你一句话，现在你妈不在这儿对吧？就对你女儿的这个问题上，你觉得你妈和她妈哪个对你的孩子最关心？他们都不在这儿，你可以说一说吗？我感觉都差不少。我妈也打电话也问呢，也是。我说在实际的行为的过程当中，谁对你的孩子付出的更多？那他妈付的多点呗。那不就是了吗？你这种话呀，你当面不好说，你背后跟他说，他心里也舒服呀。或者等你丈母娘在，你妈不在的时候，你说你他也舒服呀。这个男人真的是双面胶，你跟媳妇儿说的话和你妈说的话是不一样的话。你倒好，省事儿，啥也不说，就把他气成这样了。准备怎么办？是你要来的吗？今天？是的。想让他改改？想让他改。我也没做错啥事儿啊。哎呀，你是真能凑合呀！你知道他来干嘛的吗？这来我才知道大概意思。哦，让你来你就来了。哎呦，来就来呗，这家里这点小事儿，说就说呗。你觉得没啥问题哈？他觉得问题老大了，怎么办呢？听听老师怎么帮你们吧，好吧？一起来进入丘比特问卷。